看上去是阳光灿烂的一天，我刚刚睡醒，起不起来？嗯，这个是一个要睡枕头盖被子的吗？嗯，饿了。嗯，好，马上起来。来，好，行。原来你在这里呀、啊？嗯，嗯，哎，嗯，起来了，嗯，走，晒太阳去，年年，走走走，晒太阳去，来了。嗯，来晒太阳。哎呦哎呦，好吗？哎，就开始叫啦。嗯，我去刷牙。嗯，先别叫。嗯，这个不能吃了，我先刷牙。这是刷牙的。我刷牙。等一下。早上起来呢，我会先喂乐乐，因为乐乐吃的是厨房粮。再吃一点，哎，你不能动，你不能吃的。其他猫呢，都以为是什么好吃的东西。上个厕所的不能按钮，这帮猫出去，扫完地再喂啊，扫完地，豆豆等一下啊，啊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，嗯，等一下，走，走了，走，宁宁走，2000 years later. 等一下啊，都有，看见没有？纷争开始了。哎。KO。宁宁，来吃呀，宁宁。宁爸爸，宁爸是不爱吃冻干了。
不爱吃吗？好家伙，吃吃看，不吃没？好吧，怎么回事了？这碗冻干被所有人嫌弃了。吃饱了就打架了，明天就不喂了啊！就饿着肚子，看你们谁还大。自助啊，这个吗？很会享受嘛。这些待会肯定是要吃完的。我们家的猫是喜欢吃一下休息一下，我喂它的时候它不吃，现在自己来吃了，味道好极了。泡一会儿。妞妞进去。哇，你回来啦。他来喝我的水了。怎么听到还有一个啊？你是谁？你是谁？他做过驱虫吗？还没有，我给他洗澡。好好好好好。他叫什么？夏天。夏天，那我先把门关起来，他没有驱过虫。你想我了没有？嗯，哎呀，还穿着我给你买的公主服。嗯，真乖，终于回来了，我不是一个人了。这个即将要被洗澡的小伙伴叫啸天，啸天犬，他害怕我。啸天，啸天，哎呀，胆子小，握手，好不好？胆子小，第一次见面，新年好啊！待会儿就洗澡了啊！来我们家第一天就要洗澡，惨不惨？你说他居然被我吓尿了，嗯，我有这么可怕吗？都来了，嗯，听到罐头的声音，恐惧密集症，别看。好了，我们吃晚饭啊！毛毛，你还在那里窃窃私语，毛毛。哎，兄弟俩怎么打起来了？大头都害怕了。运动员进场了，快点！我等到汗都歇了。多多，你看大家都怕你了，为什么这么凶呢？为什么这么凶？嗯？嗯。好了。嗯，等一下啊。你们五个在这里吃啊，他们几个在那边吃啊，分开吃。你们两个怎么回事？不吃饭呀？元宝宝，你不是有吗？为什么要去抢露露的呢？露露的好吃一点吗？这样吃才有气氛，是吧？要在猫砂盆上吃。好了，你们先吃着啊，奶奶去做饭了，我也饿了。Later。嗯。啊？要干什么？你刚吃过没有几分钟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拿着吃的。嗯？别来！现在是生气状态，尾巴都是直的。哈哈，生气了。妈妈，又不理我啦！妈妈，生气啦？不气不气啊！那摸摸那奶奶摸，嗯，不气不气啊！那我唱头唱头，嗯，最会撒娇了。我牛牛也要，长毛怪都是很嗲的啊！摸尾巴摸尾巴，拍屁拍屁。
干嘛打架？多多，宁宁嘞，宁宁，不打架啊？哎，不打架的啊，他是小孩子呀，你是大猫呀。哎，我是来铲屎的，不是来喂你的。你不是要预备很久的吗？现在怎么来洞里了呢？没有吃的，没有吃的。饿吗？自己饿不？饿啊？吃猫粮好不好？为什么不好？吃罐罐好不好？罐罐。蹦蹦跳跳，谁在打架？哎！下去了，下去，走，快点，没有吃的，哪？丢吗？走啦，走，乖妹。云宝宝也走，走了。你已然是个废猫了，是个废猫了，废猫了，知道吗？嗯、一天到晚就是要吃。那你来了。好，充气，充气，嗯，充气了。哦，现在变成这种状态了，要吃不成。没问题，但是你要抱我，要撸我。牛牛吃醋了，牛牛。嗯，好了，睡了，睡了。今天就这样吧，拜拜。